夜深人静，常想到底什么是幸福。心上无事是幸，身上无病是福。人一辈子忙到最后，会发现真正的幸福和逍遥，不是拥有富贵权势，而是身体没病，心里没事。俗话说，无病一身轻，生过一场大病的人都有体会。活得累的人，心里装着不喜欢的事，更累的人，是今天装了明天的事。无可救药的人，装了好多不该装的事。人往往在贪欲中失去幸福，在忙碌中失去健康，在怀疑中失去信任，在计较中失去友情。人不争，一身轻松；事不比，一路畅通；心不求，一生平静。一辈子很短，眨眼就过完。别和小人计较，别和家人生气，别和自己过不去，别让心情不美丽。活一天就开心一天，过一天就舒服一天。幸福不难，难在自己的心不定。